在今日定期会议程中，针对狭窄巷道经常有民众违规停车及有些大楼防火材质不好的问题，县议员简俊廷也就叫县府相关单位盼能重视此问题并改善。八规的巷道几乎消防车不能进去，还有一项，你有配合我们地方机关，把那个巷道就不要停车，平常就不要停车，尽量不要让那个阻碍，万一灾害发生的时候妨害到救灾了哈。还有一项，除了这项以外，咱市区有很多那个老旧的大楼，老旧的大楼它的那个防火材质都不好了，我想你知啊，出入又复杂啊。对这两点局长，你们平常有没有做什么规划？县议员尤宏达则针对助警器及巷弄安装灭火器的问题，建议县府相关单位希望每一户都安装助警器，并在较小的巷弄设置灭火器，避免意外发生。咱这个消防助警器这个经费预算想好是咱南投县每一户都拢会当来分一粒这个助警器这一来会当预防咱的火灾发生，二来会当提早救命了简议员都像说的讲来讲，咱的老旧社区，它就狭窄巷道的，像这种的，若讲抢救困难，你讲用要塞水入去，收费去啦。如果讲拿过来设置伫咱的这个巷口，啊是讲咱的这个巷弄内底，像我有设置的这灭火器，安尼有可能无？较细位的位，较细条巷啊，无多进出的所在啊。助警器的安装相当重要，在意外发生时能及时提醒民众，避免意外发生。县议员陈淑慧也建议县府相关单位，希望能够将每一户同时安装。如果逐年安装以都市优先，会导致偏乡地区排到很后面。就是咱的住家的这个自动警报器在其他管区呢是每一户第一个由政府来负担。过来，你家己要搁装第二个，再由个人来负担。那伫咱南投县的灾情来讲，真的是较困难。尤其拄啊林局长有答复，爱500多万，甚至爱1000多万这个经费。所以咧，个人伫遮，我会感觉讲，来建议警报器袂使逐年因为若逐年较安那装阮这偏僻乡镇的绝对拢爱排上后壁。在今日的议程中，议员们针对消防安全的问题也踊跃发言，也希望县府相关单位能够重视，并规划政策来实施，保障民众的生命财产安全。记者邱文俊，南投县议会采访报道。